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财事周刊》。近期呢，美联储为了刺激经济，不设上限的量化宽松，初步估算呢，已经超发了2万亿左右的这种美元。这种情况下呢，美元收割全世界的这个讨论呢，又开始热闹了起来。那我们今天呢，就简单的聊一聊美元是怎么收割全世界的。然后这个呢，得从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开始说起。我事先声明一下啊，这个是美元收割全世界，不是美国。我们本期节目呢，不涉及国家问题，更不涉及政治问题，只是简单的跟大家讲一讲这个原理，让大家呢有一个大概的了解。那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首先我们说一下这个，刚才呢已经跟大家说了，我们得先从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聊起。我们就先说一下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这个体系呢是1944年7月份的时候啊，在美国一个叫布雷顿森林应该是一个小镇，在这个地方签署的。大概的参与方呢有44个政体啊，就是44个国家或政府。签署完了这个之后呢，就标志着布雷顿的这个森林体系呢正式的建立了。那我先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建立这么一个体系。二战之后呢，各国呢开始慢慢的发展经济，然后各国的国家呢或政府呢就发行自己的货币，为了这个在国际贸易当中能够所谓的减羊毛，或者说占便宜，然后呢各国的货币呢竞相的贬值，以至于呢国际贸易呢很难去这个有效的进行。一度呢出现了拿黄金来做这种交易的这种中间物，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真正的货币，因为它本身就是储量有限，并且有自己的价值属性的。然后如果大家对这个黄金呢或者是这个货币的关系弄不太清楚，可以翻看我们前2期的节目。然后现在呢我就不赘述这个事情了，就是大家清楚二战之后呢有这么一种现象发生，造成呢这种国际之间的这种贸易无法有效的进行。这个时候呢其实大家都是有共同的呼声的，还是想建立这种有效的贸易关系的。这个时候我们就谈到了布雷顿森林体系。这个是怎么建立的呢？为了防止各国的货币呢竞相贬值让这个国际贸易呢有效的进行，这个时候美国呢就站出来了，说这个美元呢作为一个美国政府发行的货币，和这个黄金硬挂钩，35美元能对应1盎司的黄金，然后呢只要谁持有这35美元向我兑换黄金，我都会给他。这样呢就建立了这么一个美元和黄金硬挂钩的一种思路，就固定了美元的价值。然后呢各国呢包括我这个图里边画的 A 国和 B 国，他们的货币呢和美元固定，也就是他们的货币和美元保持一个固定的汇率关系，这样呢就能促成这个国际贸易的顺利进行。这就是一个简单的布雷顿森林体系的这么一个说明。然后呢一旦美元的这个中间货币这种基础体系吧建立起来之后呢，其实呢就成了各国之间的货物交易以美元为中间货币来进行，也就成了我现在图的这么一个状态。各国呢央行呢或者政府呢为了方便交易呢也会持有一定的美元，从而方便他们这样交易。这个时候呢我们先说一下布雷顿森林体系它这个设立的基础呢其实就2条，刚才呢也跟大家分别的说过了。第一个呢就是美元与黄金的硬挂钩，当时订立的是呢35美元对应1盎司的黄金，这样呢就建立起来了美元的这种信用基础。就是在这种情况下，美元它的信誉不只是美国政府的背书了，它是这个黄金储量的背书，
相当于是黄金在背后背书了美元的信誉。第二个呢是其他国家的货币呢与美元去固定汇率，这样呢就能达到一个就是谁也不剪谁的羊毛我们公平贸易。当时设定的这个法定的汇率波动呢是1%，大家商定呢只要超过1%，那各国呢就要出相应的政策来干预，从而呢就是这2点都建立起来呢，保证这个正常的国际交易，这种国际贸易能够顺利的进行。其实这个布雷顿森林呢，在这个地方开会的时候呢，有2种呼声，一个是怀特的体系，一个是这种凯恩斯的这种体系。这个呢就不跟大家细说了，跟我们今天关系不大。如果大家喜欢这个东西呢，可以简单的检索一下，然后研究一下。其实这2点呢是建立在一个美国强大的军事实力，还有这个全球3/4的黄金储备的基础上的。因为美国的军事实力呢，在2战之后得到了这种强大的这种巩固，从而呢能保证它的美元是有这个政府做这种信誉背书的。然后呢，它有美国呢有全球3/4的这种黄金储备，它能保证它的持有美元呢能换相应的黄金，从而呢能达到我们第一点。第二点呢，各国在商量一致情况下也做到，从而呢就形成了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这个体系呢，我希望大家务必要记住，因为这个体系呢，其实对我们全世界，也就是当代吧，或者是近现代的这个金融的经济问题呢，有一个最基础的这叫意义在，因为目前的这种制度呢，都和它息息相关。然后呢，我们再聊一下这个三元悖论。三元悖论呢，我印象中是在第2期的节目说这个货币乘数的时候，简单的说过一下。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跟三元悖论呢，怎么讲？就是三元悖论是一个公认的原理，主要的呢是指的3点。一个呢是资本的自由流动，一个是这种汇率的稳定，还有一个是货币政策独立性。意思呢就是这3个点是不可能同时满足的，也就是说你不可能既让资本自由流动，还能这种保持汇率的稳定，还有货币政策的独立性，它是不可能的。我们呢也跟它叫这种不可能的三角。为什么说这个事情呢？是因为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呢，其实它是有这种三元悖论的这种情形在的，因为就是为了这种贸易的有效进行，所以呢资本的自由流动在这个体系下肯定是要允许的。然后呢各国的货币跟美元呢进行硬挂钩，也就是固定了汇率。那这一点上呢也是做实了的。那就剩一个了，货币政策的独立性。那各位朋友呢可能不大理解，说那你三元悖论如果我前2个确定了，第3个我就不要了，那能做得到的，比如我们放弃这个货币政策的独立性，理论上呢布雷顿森林体系呢是能做得到的。不过呢有一个非常就是简单的问题各个国家为什么会发行自己的货币呢？它还是要保证我有自己货币政策的独立性的，因为我国内的经济呢一旦出现什么问题我可以尽量的去调整，从而呢能够避免这种经济的冲击。这个呢咱们就不大细说了。所以呢在这个货币政策的独立性上，只要你自主发行了货币，肯定是需要货币政策独立性的。在这种情况下呢，三元悖论就产生了，也就是布雷顿这个森林体系呢，它是不符合三元悖论的要求的。为什么跟大家说这个问题呢？那后面我们就说这个布雷顿森林体系呢解体的事儿。解体的事儿呢有2个个人认为吧第一个应该是说这种主流的都这么认为的，就是
1971年8月份呢，尼克松政府当时呢宣布新的经济政策，停止履行外国政府或中央银行用美元向美国兑换黄金的义务，然后以这个史密森协议呢为标志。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种布雷顿森林体系下呢，美元呢出现过多次的这种危机，因为大家对美元的信誉呢一旦产生了危机，譬如你的黄金储备还够不够？那你够不够换你发行的这么多美元，对吧？然后你美国如果发动了战争，你的这种政治还稳不稳定？然后在这种情况下呢，发生过多次的美元危机，从而呢促成了这种尼克松政府的新经济政策。然后第二个事情呢，就是1973年3月开始呢，主要的西方国家他们呢货币呢也都开始宣布不与美元硬挂钩也就是浮动汇率。这两条都达到之后呢，其实布雷顿森林体系呢就完全的解体了。因为我们刚才说这个森林体系的时候它有两条基本的要求，一个呢是美元与黄金的硬挂钩，一个是其他国家的货币呢与美元硬挂钩。那在这两个条件的促成下呢，布雷顿的森林体系呢就正式的解体了。这个大概不到30年的时间吧。其实呢，整个的布雷顿森林体系呢对全球的经济是有很大帮助的，因为在这个体系下呢，全球的经济得到了这种充分的这种发展，然后呢贸易呢也得到了这个充分的支持。然后我们就说一下那我们说了这个体系，又说了它的解体，花了这么长的时间，有的朋友可能就在问，那这个跟美国剪羊毛有什么关系呢？跟这个美元剪羊毛有什么关系呢？其实这样的，在这种后布雷顿森林体系的这种时代呢，各国呢肯定都想用自己的这种货币作为这种国际货币做这种贸易交换的这种中间物。不过呢你和另一个国家做贸易的时候，每个国家还都是想用自己的本币作为这种中间货币，但是呢就是很难达到，因为达不到两个方的平衡。在这种布雷顿森林体系的影响下呢，各国其实还都持有美元持有着这种美元。其实大家也就形成了一种交易习惯，也就是还是以美元为计价作为这种交易的计量单位其实呢也就是等于是各国政府和央行还在持有着一定量的美元，为了这种有序的贸易。当代呢也有一种说法，说是美国呢在控制着石油中东为什么好多战争说是控制着石油，从而呢能达到这个美元和石油的硬挂钩，因为石油呢是各种工业产品的基础。我们今天呢也不评论这个我们只是跟大家说一说简单的原理。那这个时候呢就是我们所谓的后布雷顿森林体系时代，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状态。各国政府和央行呢会持有一定的美元，在这种情况下呢，如果美联储超发货币，那其实各个持有美元的单位，其实他们财富相当于在贬值。这个道理很简单，大家应该都能理解。然后呢美联储的这个量化宽松其实就相当于减了各个美元持有单位的一个羊毛。这个时候呢关注这个汇率的朋友呢可能会发问，就是说美元呢为什么美联储大量的超发货币，美元不升反降这个不降反升，抱歉就是美元的这种汇率呢不降反升，而且更值钱了，就是更具有价值了，大家更愿意持有了。这个是为什么呢？其实从我们的角度看呢，有两个原因。一个呢是呢，这种商业的团体或这种组织呢，它是具有逐利性的，就是每个人持有的资本都是具有逐利性的我相信大家也是这样的。我们之所以这个自有资金呢做一些理财或者做一些投资其实还是为了这种抗通胀，或者是跑赢这种通胀，本身还是有逐利性的。商业组织呢它也不例外，
这个时候呢，他们会在这种美元资产和其他货币资产持有之间呢进行转换。什么意思呢？就是当经济向好的时候，大家比较平稳的时候，这些个经济组织呢肯定愿意持有一些个发展快的国家的货币。为什么呢？他持有他们的货币，从而呢进入到他们国家的这种商业活动当中，赚取大量的利差，或者是赚取大量的收益，从而呢形成这种资本的这种增值。那如果一旦发生类似于金融危机或经济危机这样的事件呢，这些机构呢他们的嗅觉是很灵敏的，他们会第一时间呢把这种外币的资产换成美元资产。为什么呢？因为还是美元资产的这种保值和增值的问题。因为各国各国或者是各个单位呢都持有这种美元或者是美元资产，就是以美元为计价的，从而呢美元的这种国际货币的地位目前来说是不可撼动的那这种经济有危机或金融有危机的情况下呢，美元资产肯定是最稳定的，大家要寻找这种稳定性或者是安全性，会回流美国。那这是其一。那还有第二个因素呢，如果大家看过我们前边这个货币乘数的这一期呢，会明白目前呢大家手中持有的这个货币跟这个真正的跟这个真正的基础货币是两码事儿。基础货币增多呢，并不代表流通中的货币增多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虽然美联储量化宽松2万亿，但是呢货币乘数减少了，因为经济的发展不行了，大家不愿意去借钱去经营了。那这个时候呢，你货币乘数是降低了的。基础货币虽然增多了，其实流通中的货币呢，那并不一定增多。这个道理呢有点不太好理解。如果大家没看过我们货币乘数的那一期呢，推荐大家看一看，从而呢能有一个简单的理解。在这两种条件下呢，就形成了这种所谓的美元剪羊毛的这么一种效果。说到这儿呢，我们把美元剪羊毛的这个事儿呢，我认为基本上跟大家就说清楚了。那么说第二个问题，那怎么避免被这种美元剪羊毛呢？或者是说被别人剪羊毛呢？那我个人觉得呢有2个方式。一个呢是像这种投资机构，或者是说像这种资本一样，你这个也持有各种货币计价的资产。现在呢一些个富人或者是这种高净值的人群呢，往往他们不会持有单一国家或者是单一货币计价的资产，往往是持有这种多种货币计价资产，从而呢能达到这种资产的配置，能够有效的避免一些个风险，在发生一些个经济问题的时候呢，能够在这种各种计价的货币的资产之间呢进行这个怎么讲是减仓或者加仓从而呢调整它这个货币的配比，这个资产的配比。这个呢一般的人员呢很难做到。我相信呢在我们中国呢也是这个样子的，因为人民币呢兑换成美元其实是有额度限制的。那还有第二个建议呢，大家可以简单的理解一下，就是如果发生一些金融问题或经济问题的时候呢，大家在不能够进行这种多元化的资产配置的情况下，你可以选择到底是持有资产或者是持有一些实物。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可以选择我到底是持有一些个现金为王，我主要持有本币，还是说我兑换成一些个基础的实物类似于房子呀、车呀、粮食是吧，甚至是土地从而呢能避免这种货币的贬值，或者是避免这种被剪羊毛的这种状态。不过这个呢需要对国内或者是国际的经济形势呢有一个非常敏感的判断。
这一点上呢，我们如果大家关注我们的节目呢，应该会比较敏感吧，或者是应该能及时尽早的发现啊，从而呢能达到刚才跟大家说的这个效果，避免被剪羊毛的这个效果。其实说到这个森林体系呢，我印象中呢这个袁腾飞曾经讲过一期这个森林体系的一期节目，然后他从他的角度，因为他是一个历史学的老师，讲了讲这个布雷顿的森林体系。稍后呢我找一找他的链接放到我这个视频的下方，欢迎大家呢收看我们的节目如果大家有什么想听的呢，可以及时给我们留言评论感谢大家的关注。